本月14号，席琳迪翁的团队在社交网站上公布了迪翁73岁的丈夫雷尼·安杰利因癌症复发不幸去世的消息。在与病魔顽强抗争十多年后，73岁的雷尼因病情恶化最终离世。雷尼与席琳迪翁结婚已有22年，雷尼不仅是席琳迪翁的丈夫，更是将他推向世界顶尖歌手行列的金牌经理人和人生导师。 And I'm the mother of his three children, and we have the same passions. We love each other so much. 然而失去亲人的噩梦并未就此终结。仅仅过去2天之后，1月16号，席琳迪翁再次发布了哥哥去世的消息。他59岁的哥哥丹尼尔迪翁也同样身患癌症不幸去世。